这些都是一个价吗？这三个都是26的。那咱们来一个看起来最划算的车厘子的。好的。这块。你这块是？对。这个车厘子瞅的最大，给你们瞅瞅。完了，这一块质壁分离了。你们兔兔那么可爱，怎么可以是兔兔？老板，给我来一只最大的兔腿。好嘞。大是最大的哈。好。榴莲和芝士是谁不迷糊呀？看这有什么价位的呀？48、58、67、78。给我来个78的。78的是榴莲比较多吗，老板？对的。哇。现做的，像包包子一样。终于出锅啦！这玩意儿居然也出街头版本的了，老板给我来一个。我的在那个箱里呢，待会儿过来拿它。要几块？4块。我童年回忆居然在路中间看到了，钵仔糕，这怎么卖的呀？10块钱可以选4个。好嘞，你给我选4个你喜欢的口味吧。可以。老板娘给我的糕盲盒，任选4个。各这个墨鱼，好的，这一份我的80多，女孩子就要多吃点蒜，口气清新。这个盒都要装不下了。看过芝士玉米，但是芝士玉米你们见过吗？老板来一份，选字选寿司。老板，这些都是1块钱吗？给你1块钱，这个是5块。这边呢？这个是4块，这边是5块，谢谢。这个来一份，然后这个都要一个，各一个啊。对，这个是芥末的吗？对，是芥末章鱼熟的。来个那个芥末的，再来个这个黑的鱼子的。好的，好的。这个还整上现烤服务了，快起。好的，我要多一点酱哦。巨多酱的寿司，先来个提拉米苏。来一铲子，芝士玉米。为您炖牛排，最贵的芝士榴莲饼。